好的，欢迎来到第十一周第二轮双方的中间战啊，毛哥来对上萨口啊，萨口这个老男人是真的啊，这个赛季目前只赢过一场，那赢的是谁呢？是毛哥。毛哥那个战绩的话，目前来看将近50%的胜率，所有的场次全部是先锋和中间，自己本人几乎没有打过大将啊，唯一打的那一次好像也就输掉了，输给萨口了。从萨口的视角看出去呢，毛哥就是恩人，知道吧？如果没有毛哥的话，他真的是一把都赢不了。那今天两个人又要对上了，不过这次的话是一个短盘，上次他们打的是大将战，1-3，对吧？毛哥最后输掉了啊。那短盘的话，其实还是有机会的，因为锋尖这个角色大体上面是落后于麦奈特，但是呢，那一发 VT 如果发挥的足够好的话啊，其实很有可能在短盘当中可以赢得下来的。这是一个需要看点运气。嗯，不对，今天这个毛哥带了一个 VS1， 我刚发现，也就是说今天毛哥是带了新战术来的，对吧？但这个 VS 的话，其实续的机会不是很多，他得 TC 打中以后能够连携的续出来。这边两脚摆完以后，放弃伤害，选择直接压制起身啊，从效果来看还不错，至少打到一个头，比直接连一个肘击要来的舒服多了。那现在萨克这边半管血交代掉了，毛哥这边带 VS1 的话，平时应该没有什么机会的，他只要一续肯定要被打这里，直接选择一个前跳过去以后一波打完，听过这点完想前走直接投，这下球拉回来以后，毛哥选择拉距离，拉距离以后前跳，这一下没能成功，直接被一个对空打下来了。那现在萨克这里手上是有球的，毛哥好像不打算防守的样子，而是主动进攻去逼迫对手用球吗？这个是啊，萨口一个球都没丢出来，毛哥直接把他给摁死了。这就是进攻才是最好的防守，是吧？面对看起来六个球无敌的阵法，这毛哥直接选择扑了上去，把球给扑没了，有点凶啊。毛哥可能看到球更加兴奋了。那现在到了第二灯，刚才那一波萨口其实蛮伤的 ，VT 开出来竟然什么都没干，被摁死了。在盗版边 EX 球打出来以后，想反拿一次机会，毛哥直接选择一个后跳。从整体的节奏上面来讲，毛哥这边把对手限制得很死啊。萨口没有拿到什么进攻机会，而且都是交了资源的。毛哥控得很不错，中拳直接打了一个雀反，这一波过去萨口有点着急的感觉，按道理来说不应该啊。加中了 EX， 这个对局不应该毛哥更着急一点才对吗？你萨口急什么呀？这里 VS 直接被一个中了命中了， EX 推完以后，哎，这被推远了，这 VT 有点浪费了，如果没被推远的话可以再连一下。那现在这一波球过来看一下，这一次毛哥怎么处理？我估计他会小心一点了。上一次进攻是最好的防守，这一次防守就是防守了，对吧？你不能总是一模一样的方法来。但现在这一手升龙奥莱不错，最后这一下判断到对手的打点过高以后，第一时间抢出轻攻击，比分来到1-0。萨库在整个 SFL 唯一能赢的人也快赢不了了。这整个一局看起来被毛哥完完全全掌控了。今天毛哥虽然带了个 VS1 啊，但我觉得他带这个 VS1 呢，只属于斩断自己 VS2 的念想，对不对啊？你想，你带了一个 VS2， 可以把别人打到天上去，就这么一件事情，会导致你非常迫切的想去做这件事情啊，从而影响到你很多决策。但一旦你把这个邪念给斩断了以后呢，你对局就可以考虑更多其他的事情了，对不对？我就不用再考虑要不要把对手击飞打天上去转两圈了，我就可以安安心心的打了一回了。这个也算是一个方法，很有可能带 VS1 就是这样一个用意。来了，现在到了第二局，交一个 V 闪想放倒，这里还放倒了，但这个放倒的话不在板边放了也白放，最多就抹点白雪。那你要在白雪消失之前打一波进攻也没有什么机会，这个对局不是说你想进攻就能攻得过去的，只有靠跳。那这一把的话毛哥不太想跳，觉得对手应该是有强化了对空方面的意识了，所以他选择去打一个地面战。那先看萨口这边怎么来了，血量有优势的情况下完全不需要着急啊，尽量做点小点的动作，轻攻击点一点，中攻击按一按，重攻击就不要考虑了，好吧？刚说完，这边直接一个跳入，然后对空成功。毛哥在地面找了半天的机会，发现还是得靠跳，但没跳进去。那现在毛哥的这一发 VT 感觉也帮不到他，哇，这一下对空，不是吧？哎，这一下球拉到死了，哎，这个对空有点夸张吧？什么？
这个人在天上飘，然后快落地的时候球拉回来，这也算对空的了。那现在毛哥看起来面色不太好，这个整一局被拖住了。不过按照正常来讲，这是对局的一个正常展开，对吧？如果说你让毛哥一直成功的打进去，那我觉得就比较奇怪了。毛哥这里 VSE 蓄好了，那这个 VSE 蓄好的话，应该会从天上去搞一个变轨来打一波，直接选择摸脚，还摸中了，这一下有点痛，直接过去压一个起身。没压中、他这个压起身其实比较简单明了的，就打投掷嘛，对吧？这一下延迟中拳，然后直接投，就两个那边选一个，基本上不会有第三种责法了，这两种破防最有效的方法。总掉两发没有中，这一下卡好距离的一个肘击还行，这三扣还不到的，他要控制在一个轻脚的范围内才能考虑到去还击这一下。那对于麦奈特来说不太好还这一下，速度比较慢。这里现在血量上面直接选择交出 VT， 然后这边交了一个 VR 走了，因为这个 VR 是一个逃跑型的 VR， 那用来躲大哥的话非常不错、一下就可以拉开很远的距离的。其他角色面对这个 VT 的时候不太好交 VR 的，但是麦奈特就可以。那这个就属于比较正常的一个对局节奏了，萨库把对手控得很死，对吧？像风间这种角色的话，他就不属于那种很容易就可以完成一个近身的，毕竟没有说这种太多的烂命招式啊。你可能说烂命肘击，但这个东西的话靠到别人以后啊，如果对手防下来是不利的，也并不是说我这个随便靠几下就可以把麦奈特给靠死的，像我们这种菜鸡才能考虑这种打法。那对于毛哥来说肯定不能打得如此的简单直白啊，要这样子打法能打一撒口的话，那他也就不是撒口了，对吧？现在毛哥这里更加倾向于用站重脚去摸对手一个大脚，一个碎康如果成功命中的话是可以把对手击飞的，那这样的话就可以拿到一个前进的位置，就可以把对手更加的往板边去推。这下前前后后是晃了，但是后后距离退得有点远，自己也够不到对手了，那晃出来又有什么意义呢？现在这里萨库的反击重脚直接开出 VT， 交不交不压，哇、这里直接一个空波摁下来，再折一个正面，哇、呀，这两连折都是给人一种要打逆向，实际上却是个正面的责。接下球拉回来要反观，毛哥这里有没有说法可以凹一手升龙呢？这里选择起跳，位置是换出来了，但还在挨打，这一波还得再换进去，无论你怎么跑我都可以把你送回来，还是得凹，对不对？升龙你总归得交，你不交升龙这不太合适。跳落这一下，这个落地求职的命中，但是连招没有连上，给了毛哥一次机会，这次机会能不能打出什么东西来，直接叫 VT 吧，我觉得不要考虑了，直接叫，对，叫过去硬泽，这一下啊，想折个中段让对手跑出来了，最后想 EX 波摸奖，没有续过自己的 VS、EX 波摸奖的话你得有一发 VS， 那这样的话射程会加、刚才那个射程稍微短了一点，刚才要是有续过 VS 的话那个波就打中了。跳了一下逆向，这里先打一个两连踢，这次选择交能量了，这样可以直接做一个最大距离搬运到墙角了。但是风间这个角色的话他不具备连续压墙角的能力，他真不具备，还有的话我觉得那萨库老早死了，对吧？他必须得再走过去，走过去的路上就是一大阻碍，对于萨库来说点两个轻攻击和中攻击就出去了。再一个跳入又吃一个对空，那现在毛哥最后的机会会在哪里？这一发 VT 的话得确确实实命中对手我感觉才比较好，那如果用 VT 来逼掉对手交 VR， 延缓对手的一个交 VT 的时间我觉得也行了，就看他怎么来想了这个问题。这里续到一发 VS， 有了这个 VS 配合 VT 来打行不行得通？空中可以变一下方向，然后利用大哥做一个障眼法则一个正义，那这个机会的启动在哪里？ EX 波这一下放倒了以后直接到墙角来硬开，则一下对手这边交不交不压，不交直接选择开 VT 来反打啊，这一下竟然利用 VT 反打成功了，这里命中以后直接给上 C， 毛哥没了，哎呀比较可惜，还是只能赢一局，这个还是只能赢一局。萨库的一个手法和面对对手的一些强则的时候啊，他没有选择最消极的打法交一个 VR 出去，而是很强势的直接反打开 VT， 这一波过去的话那毛哥最强势的一波被他解掉了，同时也完成了一个换位。那这一波看过去的话光用肉眼判断就觉得毛哥此时应该挺绝望的，没什么太多的机会啊。好了，那萨库这边拿下了自己整个联赛的第二分，还是毛哥给的。
好吧，我现在宣布毛哥才是萨克真正的好兄弟，好吧。整个联赛就赢过两把，全部毛哥一个人。哎，毛哥没办法，他那个角色打麦奈特，你怎么说呢，就冲一下是有机会，但是大体来讲肯定是落后了，这个是没办法的。好，那今天的这场比赛就到这边，下一轮将是藤村跟崩产之间的大将战啊，下期视频再见。当你看到这里的时候，说明你已经看完了整支影片，恭喜你正式成为了一名具有国际眼光的国际型观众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要订阅我的频道。如果你不喜欢我的视频，那你只能是喜欢我了，对不对？那就更加要订阅我的频道。